今天分享点朱笔的多种用法。第一款波点款，透黑色打底，黑色彩绘点小圆点。曾经多少次跌倒在路上。第二款奶牛快美甲，白色打底，黑色画色块。如今我已不再感到彷徨。第三款荷包蛋美甲，先用白色画出蛋白。我想要怒放的生命，黄色点出蛋黄，就像飞翔在辽阔天空。第四款泫雅风小花朵，就像穿行冰透粉打底，白色点出花瓣，拥有中间填满的力量。曾经多少次失去了方向，黄色点出花心。曾经多少次扑灭了梦想。第五款豹纹美甲，白色点出不规则色块，黑色画豹纹边。我要我的生命得到解放，我想要怒放的生命。第六款迷老鼠头，黑色点出大圆点，再点两个小圆点，可爱的迷老鼠头就出来了。拥有挣脱一切的力量，全程不用任何笔，好看的图案就完成了。我想要怒放的生命。今天就分享这几款吧，就像初恋。